不知会怎样度过人间的梦一场。城市中的人啊，在不停地住着远方，经过一段天真，一段彷徨和断肠。在路上，谁不曾跌跌撞撞？平凡又怎样？只要你眼里还有光。奔波中的人啊，在脸上画下了伪装。经过一段风霜，一段岁月的漫长，会不会活成理想的模样？这世上有多少人